河北三河市应急管理局14号凌晨发布情况通报，三河市燕郊一商户发生因疑似燃气泄漏引发的燃爆事件。中国河北燕郊大爆炸，中共官方通报的死伤人数和爆炸原因都被质疑，现在还传出连警方都出面压消息。咱们核实后之后再通知您再发布好吗？您把您现在发的先删了行吗？删不了。删不了。上不了，那我们后期的那我们那个公安部门再找您联系，好吧？知情人士在 X 平台上爆料，一名网友在微博发布关于记者采访爆炸被阻拦的贴文，不料没多久就有自称派出所的男子打电话要他删文，甚至语带威胁，公安将继续找上门。令网友心生畏惧的是，不明白警察怎么找到他的电话，怀疑隐私泄露。其他网友也直呼恐怖，警方竟然威胁人民。发生的这个事故的这个炸点的位置，就是这个炸鸡店那个整体的建筑结构。电炸锅吗？直接是用电呀，我们不用燃气，我们的炸鸡牌子在那挂得好好的，一点都不受损。更诡异的是，官方宣称燃气泄漏导致爆炸，但店家却说不用燃气，而是用电。而且网络也流传出事发前当地居民的联名举报信，指控官方强制改变地铁施工地点，已经发生多起事故，包括电器冒烟、着火爆炸，疑似埋下祸端。如今爆炸发生后，建筑连夜被拆除清理，网友质疑还没调查清楚现场就已经不存在，疑似灭证速度有够惊人。从央视记者被阻挡拍摄，到警方要求民众删文，当局至今交代不清不楚，黑幕真相恐已石沉大海。三立新闻陈佩洛报道。